同学们好，第一讲的内容呢是谈艺术感受。通常我们有一个错误的想法，认为我们在大自然中可以找到现成的画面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坐下来如实的画下去就可以了。可是走遍天下也找不到一张画，因为画是画家创造出来的。画家所画的内容在现实生活中是看不见的，它是画家接触生活的时候的心理感受。清代画家方士述在《田永安随笔》里说山川草木，造化自然，此实境也；因心造境，以手运心，此虚境也。虚而未实，是在笔墨的有无间，故古人笔墨具山苍树秀，水活时运，于天地之外别构一种灵奇。贺率意挥洒，也皆炼金成液，去子纯精，取尽导虚一影之妙。这种造化之外别构的灵奇是画家独辟的灵想，不是现实中所有。这种灵境就是构成艺术之所以为艺术的意境。新柏拉图主义有一个艺术家叫普罗泰勒斯，他说艺术家创造美，不是他描写的对象一定要美，也不是他所用的材料一定要美，而是他所投注的心机。那么艺术家投注的心机是什么呢？在新柏拉图派的美学家认为是某种理事。这种理事在被灌注到观察一表现活动之前，就已经在构思的心灵里。那么什么是艺术感受呢？在文艺心理学中是这样界定的：感受不仅仅是一种生理反应，而且是一种心理反应。感受是创作主体在接受外部刺激的同时，主体情感有一个积极的参与，带有主体的个人色彩，它是被主体的情怀熏染过的东西。中国唐代画家张藻有一语：外师造化，中得心源。所谓的外师造化呢，是指艺术家要以自然为师，要深入地观察体验生活，这是孕育意象的基本要求。外师造化有两层含义，其一是强调直接审美感受的重要性。我们在亲历自然山川的过程中，直接感受外部世界而引发的直接的审美感受，这一点很重要。没有这个过程，我们会受一定的成见和被先入为主的法规所局限，也不会有真正的审美感受。没有真正的审美感受，绘画也没有自己真正的表达内容。艺术创作也容易概念，艺术生命也会枯竭。其二呢，外师造化呢，除直接感受外部世界引发直接审美感受这一层内涵外，还有庄子所谓的独以天地精神相往来。这层内容呢，是中国艺术精神的核心所在。所谓的中得心源呢，是强调心的感知以体验作用，是指艺术家在自身具有的一定的人品、学识、审美、技艺等等方面的修养和水平，在直接感受外部刺激的时候，有一个积极的参与过程，因而在外师造化时能够按照自身的修养和水平陶铸万物，使外象和内意有一个碰撞，萌生出创作的冲动。从张藻对绘画解释来看，外师造化中得心源这一语正是我们今天理解艺术感受的全部内容。下面呢，我们来看看大师们都感受到了什么。
首先，我们来看看虚谷的画，无论花鸟画还是山水，都呈现极为静谧以寂静的意境，这是他内心世界追求虚静空灵之美的自然流露。黄明宏的画不做纯自然的对象摹写，力求体验一种蕴含于表现内里的生机、活力、韵律与节奏，并通过笔墨的形态和虚白的形态的参差离合、大小协正、俯仰断续、勾勒轻重、干湿浓淡、疏密刚柔的表现，构筑成一个完美的和谐整体。这是黄宾虹特别感受的体现。梵高画风景，用长短不一的线条排满画面，表达了一种燃烧的动荡之感，这是梵高独特感受和内心世界的独特表达。塞尚所画的美是一种舍弃表面的变化，追求永恒的秩序美。这些具有新的发现和有独特表达的艺术家，都是通过绘画这种形式真实的表达自己内心世界的。如果没有他们的绘画，我们将无法体会到人世间还有这些特别的视觉式样存在。这些特别的视觉式样，就是大师们感受到的具体内容。